我看亚文，后背背背了。啊？背背啊。拜托。他那个叉子是啥？要喝多少？喝到他不喝为止。哦、那个美乃滋，美乃滋配茶。对啊，甜甜的、啊。油啊，它有油啊。它有油啊。胃开，对啊，胃开不会不舒服啊。耶。泡茶本来就要喝吃点，我拿一个饼干肉啊，那个饼干给你泡茶。没有，我觉得花生饼干挺好吃的。可是不要。问他。把他嘴巴撬开来。那吗？那，但他也没有咬掉啊。那就不要了。